角、沙角两炮台失守，广州震动。这个琦善呢，还振振有词呢，还觉得他没有什么不对，但他心里也有点发慌啊。死了那么多的人，阵地也失守了，如何向皇上交代呢？哎，晚上他大做文章，把责任全推给死人。在给道光帝的奏折中，他大致的意思是这么说的，说英国人呢一心一意想着议和，人家是保护人家的议和大臣乘船来广州，陈连生不顾大局，一味的蛮干，首先开炮向洋人进攻，洋人迫不得已这才还击，致使大角、沙角两炮台失守，全体将士阵亡。你看，他一推二六五，可这件事情瞒得了谁呀？在广州的文武大员还有老百姓，没有不知道内幕的，纷纷提出谴责，他也是焦头烂额呀。一方面他把道光皇帝安稳住，一方面求玉坤给肃亲王写信，给穆中堂写信，恳请在皇上面前给他说好话。另一方面琦善一琢磨，这洋人真是不好谈论啊，现在肯定要进兵打虎门炮台，我怎么办？我要派兵去，非得打败不可，到那时议和连余地都没有了，干脆我呀给英国人送点礼，要求英国人暂缓停止进攻，我一定想方设法满足他们的要求，再把英国人安抚住了，就能渡过难关。您说这不是投降派是什么？他赶紧把那鲍鹏找来了，鲍鹏是搭桥的，他偷着告诉鲍鹏，带着不少重礼赶奔英国兵船去见义律和乔治，多多的给我美言，千万别打呀，只要不打仗什么条件我都答应。就这样，这个鲍鹏连夜到英国兵船上给送了信。英国人是那么好对付的吗？非也。但是乔治和义律虽然占领了两炮台，伤兵损将，是元气大伤，后方供给不足，他需要进行一段休整。哎，正好利用这机会，买个人情，因此暂时没有发动进攻。说这话，过年了，按照中国的传统，拿这春节就这年呢十分重视。年关到了，各行各业全都放假，衙门也得放假，所以这琦善呢乐得清闲几天呢。玉坤上的这串门来了，跟他讲说我把信已经发走了，肃亲王表态了，一定在皇上面前替你多进美言，你担不了责任，你就放心吧。哎呀，谢天谢地。鲍鹏回来也送信儿，说洋人非常有礼貌，通情达理，人家可以暂缓进攻。哎呀，谢天谢地，两面的压力都没了，我好好过个年不？这一过年得封印呐，得过了年之后到了初十才起封，这些天买鞭炮、请客、送礼、走动人情、串门，无非就这一套呗。这年过得比较清闲，你看这压力不都没了吗？琦善的闲心还上来了，大年初一正好鲍鹏来给他拜年，琦善把他留下吃饭，在饭桌上就谈起闲话来了。这琦善又想起美玉，年前嘛，
因为后头很多很多的事情把这事儿给冲淡了，无暇顾及。哎，这阵又有了闲心，他问鲍鹏：“鲍鹏啊，林怀义的丫头就那美玉，串亲戚回来没？”“回来了，回来好多天了。”“嗯。”“哎，前者很多逆事缠身呐，致使这个事儿无法进行。我鲍鹏啊，利用过年的时候没有事儿，你替我预成此事怎么样？”“喂，大人，这是卑职应尽之责，无奈林怀义他们太棘手了。”“鲍鹏，我不让你白跑腿，你要办成此事，我给你来个七品知县当当怎么样？”“哎，一言为定，你要办成了，我马上叫你走马上任，做南海县七品正堂。”鲍鹏一听，这知县可也不小啊，小名叫百里侯啊，南海县那个地方非常富庶，做一任知县我就得发横财呀。他动了心了。“好吧，卑职竭尽全力一定把这事办成。”“好，明天你就去啊，不要往下拖延，你看带什么礼物好你尽管带。”“是是是。”“另外，你见了林怀义你告诉他我委任他水师衙门的千总，他要把女儿给了我，马上他也可以走马上任，他一个臭打鱼的做个千总就蛮不错了，你看怎么样？”“哎，是是，重赏之下有勇夫，卑职明天就去。”这个鲍鹏啊硬着头皮呀、啊、以拜年为名携带重礼来到船上。单说林怀义一家人过年，可是今年的年跟往年不同，他们的心都十分沉重啊。炮台失守了，说不定一场大战就在眼前，广州哎呀很难守住啊，所以人们的心里都十分沉重，勉勉强强过的这个年。今儿个呢，一家人围坐，二宝也在，那个乾隆也在，正议论当前的局势。有人送信儿说，那个八品的翻译官叫鲍鹏，要求见首领。嗯，林怀义就一皱眉：“这个狗杂种，他来干什么？有心不见，又不知他来什么意思。”只好让女儿老伴闪到后舱，把屋收拾收拾，请。就这样把这鲍鹏接进船上。等到了前舱，鲍鹏回头告诉手下人：“把礼物放在这儿，放在这儿，放放。”“哎呦，这礼物可带了不少，摞的跟小山差不多少。”仆人退出去。鲍鹏一呲牙：“老人家，我给您拜年来了，祝您万事如意，恭喜发财呀、啊！”林怀义再倔也不愿意惹这些当官的。不是有那么句俗话吗？官贵不斗势力，人家是当官的，我是普通百姓，无缘无故得罪他们犯不上，穿新鞋不踩狗屎，尤其过年了图个顺序。所以林怀义把火气压下去，假意寒暄，唠了几句闲嗑。这鲍鹏一看老头挺高兴，行了，有机可乘。林怀义一笑：“老爷子，我除了给您拜年之外，我还恭贺您双喜临门呢。”“嚯、哦，这话怎么解释？”“嘿，
第一喜，我刚从钦差大人公馆来，齐善齐的人已经正式任命你做水师的千总官。您当了官了，过两天就下北，您可以走马上任了，这不是第一喜吗？第二喜，他吧，我鲍鹏有点全舌头，那皮没这话说不出口，但是干什么来了？主要为这事儿，最后硬着头皮这才说。第二喜，您的女儿美玉被钦差大人齐善相中了，要想娶她做姨太太，你们家沾了官亲了。美玉姑娘要嫁过门去，哎呀，穿金戴银那可就享了福了，你们一家人也跟着享了福了，这不是第二喜吗？所以我是……他刚想往下说，林怀义一听是这么回事，我早知道齐善安心不良，打我女儿的主意，过了这么些天了，我以为他把这事忘了，现在又捡起来了。林怀义怒火中烧，是忍无可忍，啊啪，把桌子一拍。鲍鹏呢，思想上一点准备没有，吓得一缩脖子，哎，你要干什么？狗娘养的，我告诉你，我就是个打鱼的出身，我不会做官，我不愿意做脏官流骂名。你告诉齐善，这个我不接受。另外，我女儿已经有主了，初十就完婚，让她打消这个念头吧。宋哥，喂，你去问宋哥。他那些朋友在后舱全听见了，二宝、乾隆、王有志，大伙怒冲冲赶到前舱，拉着鲍鹏就走，像拖死狗一样把他拖到岸上，随之把他带来的礼物噼里啪啦全给扔了。这鲍鹏是脸红脖子粗，哎，这不是林怀义。好老东西，牵着不走，打着倒退，你等着我呢。鲍鹏带着东西回到钦差公馆，齐善正等好消息呢，一看鲍鹏回来了，怎么这德行，就知道事情不顺手。鲍鹏进了屋，添枝加叶把经过讲述一遍。大人，这林怀义还了得吗？愿意也罢，不愿意也罢，一家女百家求嘛。哎呀，他大放厥词啊，把祖宗都给骂出来了，是可忍孰不可忍呐、我好心送的礼物全给我扔出来了，您看对待这组人应该怎么办？他有这么大胆子？当然有了，都是林则徐惯的。您别忘了，林则徐在任的时候加封的什么水永营的统带官，哎，跟林则徐好着喝呢。这个老东西实在不识抬举，非得惩治惩治他，叫他知道知道马王爷是三只眼睛。齐善一听有道理，要不这事传出去好说不好听啊。宝鹏啊，这事就委托你了，你马上赶奔知府衙门，见着知府于宝存，让他采取措施，把林怀义还那丫头拘捕问罪，马上快去。哎，我大人，那于知府能听我的吗？您最好您写封信我拿着。哎，我把这事忘了。齐善提起笔来，怎么写呢？这玩意儿逮捕林怀义什么罪名啊？这哎，有了，
就说林怀义高串匪类，扰乱地方，心怀叵测，是个危险人物，可以拘捕审查。哎，对，这挺好。当官的要抓你，用什么词都能抓得了你，这叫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啊？所以呢，堂而皇之的写了封信，交给鲍鹏，叫鲍鹏拿着，马上见广州知府于宝村。这事儿发生在大年初二，这鲍鹏是个狗屎的奴才，拿着信一溜烟来到知府衙门。于宝村跟他的关系还不错呢。你看，于宝村也是个贪官，鲍鹏也不是东西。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什么人找什么人啊？一看他来了，于宝村赶忙站起来迎接。两个人彼此见礼之后归坐，于宝存就问鲍先生：“鲍大人，这年过得还好吗？”“还托福托福，还勉强吧。”“大人，您过得怎么样？”“哎呀，难得清闲呐！平常公务繁忙，我脑袋都要裂了。就这几天吧，过得还比较舒服。”“大人，我这次来，一则给您拜年问候，另外我是奉钦差大人手谕来的。您看看这封信。”于宝存一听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把信接过来，打开一看，就愣住了。哦，闹了半天钦差大人的手谕，让他马上派三班人役拘捕林怀义和美玉。上头的罪名是嘛？干扰地方，聚众闹事，应当马上抓起来法办。其实啊，于宝存心里清清楚楚的，因为这事他早就知道。齐善是个色鬼，打美玉的主意，年前就有这个方。哎呀，现在形势这么紧张，难为这钦差大人还有这份闲心呐、啊！有心不执行，得罪了钦差，那还了得吗？哎，乐得河水不洗船呢。马上他表态了：“鲍大人放心，此事交给本官。今天晚上我就出动人马去抓林怀义，你就等喜信吧。”他们密谋策划已定。就在当天晚上，于宝存派出三班人役四五十号，各带兵器和铁锁，偷偷的摸到珠江边上。他们开始埋伏起来了。定更天左右，他们看了看左右无人，一哄而起，冲上林怀义这条船。林怀义他们有防范没有？知道得罪了齐善，肯定他得报复。但是无论如何也没想到，他们敢公然抢劫和绑票。这不是绑票，这是什么？所以刚躺下，措手不及，叫你给包围了。林怀义起身刚想抓刀，被人家把手给踩住了，二话不容说。您胳膊绳捆上绑。与此同时，从另外那条船上把美玉也给捆起来了，用口袋把脑袋一蒙，架到车上，车子一掉头回奔知府衙门。天还没亮他们就回来了，有人向于宝村禀报，大功告成，全逮来了。传我的命令，押入男女大牢，听候审问。哎，等等，不准动刑，不准难为他们，懂吗？这是特殊的犯人。明白，明白。这爷俩就被囚禁起来了。鲍鹏回去禀报齐善，齐善大喜，哼，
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，逮起来就好说话了。鲍鹏啊，你说下一步应该怎么办？大人，软硬兼施呗，先施加压力，如果不听劝导那就打，别打伤了他，一害怕借这机会再引诱，再封官，再许愿，言有不成之理。嗯，好主意，好主意，你就配合于保存给我办这个事儿，我必重重有赏，我说话肯定算数。谢大人。您说这鲍鹏大过年的干点什么不好，就干这缺德事儿，奉命来到知府衙门，于保存这年都没过好，接了这么个案子，他是左右为难呐。他知道这事要给办成了，钦差大人对他赏识，受到嘉奖；办不成，就得罪了岐山，这也够我的呛啊。因此，他下晚睡不着觉，跟夫人说了：“夫人啊，你帮帮我的忙。那个美玉是个打鱼的姑娘，性情十分刚烈，软硬不吃，全靠夫人好好劝她。如果她愿意的话，将来就是钦差大人的姨太太，你我跟着都能享福。这事儿要办不成，钦差大人一生气，可够我的呛啊！夫人，无论如何你得帮帮忙。”夫人一听，气的就骂于保存，挨千刀的。大过年的，群神下界，当着群神的面，你们就损阴丧德不？不带得好结果的。我嫁给你呀、啊，早晚也得跟着一块倒霉。哎呀呀呀！你怎么说这丧气的话？我也是迫不得已呀、啊。初四的时候，他们所谓的审讯开始了。前厅审问林怀义，后宅审问美玉。咱们单说这前厅，这于保存郑重其事，满身官服，升座二堂，三班人役分立两厢，屏风后头躲着鲍鹏，把林怀义给推上来。林怀义知道是怎么回事，咬碎钢牙，是怒目横眉，立而不跪。于保存把惊堂木一拍，啊，丢！林怀义，你可知罪？大人，不知小人身犯何律，打犯哪条？随便抓人，这是为什么？啊？随便抓人？哈哈，说得清清。林怀义，我请问你，你是不是龙虎会的首领？是，这不结了吗？你们那个龙虎会是个什么东西？据本官所知，什么杀人的凶犯、滚了马的强盗、不法之徒，全都集中你的会里头去了。你做他们的头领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想对抗朝廷吗？这是一。另外，林怀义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多少年来，你带头攻击十三行，你抱着林则徐的大腿不放，你做了多少坏事？就因为你们这帮人才挑起中英战争，你真是罪在不赦。还有呢，你蛊惑那些渔民抗税不交税，有没有这些事儿？哎，把你这些罪行穿成串穿成堆，真是罪在不赦呀。按律当问成死罪，应该开刀问斩。